我俩好像哎，我俩还行吧。我俩刚刚就是我也熊他，刚刚他非让我教他弹吉他，我说行，我就教你弹一弹吧。咱们从哆来咪发嗦开始，就我就已经教会他了，低音、中音、高音的哆来咪发嗦拉西我都教会他了。然后就是他就弹完以后他也不学了，他就非要走。然后我说你走什么？我说我已经教会你了，你就要给我就把一个小星星给我弹会。然后他就在给我耍赖皮。我学习的时候就困。真的啊！我刚说咱们先看啊，这个弦，这个分一分这个弦，然后他就困了。谢谢李理解。谢谢李理解的南瓜。我刚把这个给他举起来的时候，他就困了，他就开始打哈欠。谢谢李理解的南瓜。然后他说我不跟你学，我要跟老师学，你没有耐心。我说我还没有耐心，你给我找各种理由。一学习就犯困，一看书就觉得就是那个啥，要冬眠，是吗？嗯，嗯，宝贝，你的 IQ 都填补了你的 EQ。EQ 是啥？啊 ？EQ 是啥 ？EQ。多多少少就是。谢谢李理解的送的喵喵，谢谢谢谢李理解的猫猫，感觉像热恋期，没有他，也烦，私下也烦他，这真不是热恋期，也烦他，热恋期你们都没见过，就是真的哐哐踹他，热恋期你们都没见过，热恋期那个阶段就是不能播，你知道吗？热恋期都搞废了一个号。这是我们第二个号，我们第一个号那时候没了。哦哦，好土啊那个色，知道不要说悄悄话，他刚骂我他能说出来吗？他骂我没有，妈呀，我这个头发好土。能不能再牺牲一个号？但是我最近看到吧，大家有一些就是有一些就是就是朋友很大胆，就是我真的很想私下劝劝他们，就是发朋友圈吧。我们现在都在朋友圈大胆了，我们都不敢在抖音大胆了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我没有喉结，所以可能官方觉得我是女孩子，然后就我们的号是。有我们的号是高质量抖音号，可能觉得我是女孩子吧，因为我没有喉结。有喉结。如果认为我是男生的话，就可能就是把抖音当朋友圈好吗？我可以把抖音当朋友圈，但是他不拿我当朋友，他给我封号了。我害怕。我那天抖音就发了一个我发了就是，能说吗？一会儿别封了。不能说吧？发什么？微信不是发的吗？微信发我们 kiss 了，但是就不能抖音。对，就是发了以后，然后好多人给我私信，说你不想活了。好多人给我私信，然后还有一个是我的健身教练给我私信。啊！我一直以为他是你哥。啊！啊！就是。就有些就是朋友圈的那些，就是我平时就是加了这个商家或者是这个商家，包括我健身房的人，他们都不知道，然后我就果断的把那个给锁起来了。下次我就知道，如果发朋友圈的话，我还是要屏蔽一些人。朋友圈没有看到，那是因为你加的是我，加的不是他。我们俩发的东西不一样，你可能是加的他的，他的不是我的。怎么进朋友圈？就是以前我会把我的那个放在抖音的加满了，我俩号都加满了，会放在抖音的简介上。等我们开店吧，等我们开店的时候，就是我会再弄一个号的，到时候。主要我们俩的那个号加满了，加满以后我就直接就把那个就不写了，简介就去掉。
我没有他的微信，我的是那个女教练的微信。啊，那可能那个女教练告诉他了。不知道，没有人那么大嘴巴吧？哈，切，哼，是我跟那个男教练说的，我说就是你不用急着让他去上课，我说我哥这人比较慢热。我跟他说我是社恐。对啊，我说了，我说他有点社恐，我说他跟你交流的时候有可能就是需要很慢才能接受，就是你跟他上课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他推给他的。我跟那个老师聊过，没有，我以为人家看到我们朋友圈 kiss， 然后那个男教练把我推给那个女教练了呢，我想错了，我以为他有点恐惧，我是真的觉得他想多了。一会儿禁播了，明天还带不带货了？自己播一会儿又禁，哎呀，打疼了。嗯，打疼了。啊，谢谢胖胖姐，谢谢冉冉姐，怎么两个礼物就给你就不疼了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别闹，一会儿号弄没了，你听话不？你先自己播五分钟，一会儿别禁播了，快，手放下，手放下来，你听话，快点，我错了，我刚刚不该在这么多人面前打你的，我昨天都答应你了。就是直播的时候不打你，我错了。嗯，谢谢小恐龙送的热气球。你给我捏脚，好不了了是吧？你给我捏两分钟的脚。行，我给你捏脚，捏了。我捏脚，捏两分钟的脚。裤子啊。捏两分钟的脚，谢谢冉冉姐送南瓜，谢谢。哇，谢谢冉。使劲。谢谢冉冉姐姐的南瓜，使劲，使劲。哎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足疗的时候那些人很喜欢这样拍拍打打的，因为按的很累，拍拍打打的很方便，就拍两下。使劲。捏，怎么捏呀？两个手捏，使劲呀！没吃饭呀？那160斤的膘子是白长的呀？快点给我捏两分钟，我就哄好。你舔我脚干嘛？你有病！你是不是有病？你好吓人啊！你闻我姐，你闻我袜子干嘛？我无语啊！给我买那些假鞋，让我脚臭。你别穿啊，我自己穿就行，我觉得挺好看。其实每次，我去洗澡的时候，我把衣服脱下来，他都会闻我的袜子臭不臭。男生就这样呀，男生每天都会把脱下来的袜子闻闻臭不臭啊。那我的内裤是怎么回事？你还播不播了？我错了，我删你了。我错了，你怎么回事？我错了，我不说了。你听话吧，听话。这什么话都往外说呢？听话，当当最听话。你好好直播行吗？当当听话。当当最听话。哎，行啊。当当最听话。哎呦，老公。等会儿。
猩猩的嘴可小了，然后它的嘴就是我可以，就是我们咱们聊点别的吧。我也觉得你咋了，你是咋了，你那个嘴一张，聊点别的，你那嘴一张你能吃四个小孩。咱们聊点别的。你还记得对，我今天深刻的体会到我的嘴一张可以吃四个小孩这个事儿。咱们聊点别的吧。嗯，你说吧，你起个头。嗯，那个奶不会撒掉，喝没了。喝没了，你给扔了。我刚刚仿佛做了，你别再说磨我了。刚刚不说磨你，我们今天早点下播呀，是吧？对呀、啊。昨天我打球不是赢了吗？但是你今天把马桶炸了，你自己去看一眼，你去看一眼，我求你去看一眼。现在立刻去看一眼，你洗干净了吗？你现在立刻去看一眼，你没洗啊？我当然没洗了，你帮我洗一洗，现在立刻擦。我求你，你现在立刻去看一眼，因为我掀起来我才发现，你现在立刻去看一眼。哎，你这人，你自己平时把马桶炸了，我都帮你洗干净了。不可能，我都是我这个人就怕发生这种事，我都是擦干净的。他昨天闹肚子。妈妈在屋里做身体呢，妈妈在屋里做身体。因为她每次上完厕所，她也不把那个盖子掀起来，然后因为那个屋的厕所就只有我俩用，然后妈妈用外面这个，就是这个外面这个厕所，然后就是只有我每次会把那个马桶圈给掀起来，然后我就发现。我们明天给大家卖的护手霜，大家收到以后，就是我们有可能不会再卖第二次了。那个是答应给大家做的福利，因为我们是一分钱不赚的，就是那就不太够。我们就是我要明天卖之前，我还是要跟品牌方确认一下，就是价格，他别我们就是进我们以进价，然后直接。就我还是要跟他确定好，他别说又怪我们卖的价格太低了，扰乱了市场，我觉得这样也不行。就是我还是明天要去确认、这个你不用管，这都还是我的活。可凶啊，可凶啊，可凶，每次带货都熊我，每次带货都熊我，我真的是我不理解，每次带货都熊我，每次带货都熊我，都能找到我各种各样的问题。我跟你讲，我在工作的时候很严谨，我是一个非常严谨的 boy， 但是我在生活中我是不会跟我家老头大声说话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换个话题，换个话题，好像也没有。我应该很温柔的吧？很温柔，很温柔。Takes me home。 刚刚瘦了吗？刚刚没胖没瘦是吧？还是那个金属。我也不理解我为什么现在蛋白粉也喝，然后每天也那么坚持的去吃东西，还是不长胖。都长我身上不理解。我也不理解，全长我身上了，姐妹们，就是吃的是一样的东西，框框往往身上长。就咱别的不说，你可以就是你说了你想把这个给我，把那个给我，但是你别把肥肉给我，我不行。那你做法吧，你把时间给我穿。时间、我给你20斤吧，这样咱们的体重就换过来。行，你起来你做法吧。咻张嘴，20斤肥肉，咻！太腻了。
了，太腻了，太腻了，你得十斤十斤的给我，那二十斤太腻了，二十斤一下子太腻了，二十斤肥肉谁能吃得下呀？我再信你最后一次。十斤。张嘴，嗯，吞了。明天早上起床，你130，我130，咱们俩一样重。行，那就先给我十斤是吧？嗯，行，行，先给我十斤。干嘛呀？就感觉自己很轻的样子，好像。哎，我们俩每天都吃一样的饭，他不长肉。我们俩以前都是120斤，然后我现在140，他还是120，我都可无语，都吃的一样的东西，凭什么呀？我不理解。我也不理解。不理解。要不是你晚上偷偷起来吃东西，你能胖那么快吗？我也没有天天起来偷吃。大部分时间吧，小部分，大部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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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部分，行，你赢。You and me。干嘛呀？你老撅我裤腿。还想说吗你？嗯。啊，你皮肤都没有以前滑。哈，哎，我皮肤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啊，外卖来了，谁呀？来啦！我皮肤怎么那么不行？吃饭了，我给他买了药。你跟他一块走吧，你跟他一块去送我们送外卖，你跟他一块去呗，你给他送家了，啊？你给他送家里去吧，啊？你下去，你去拦车库开车送他去吧，快去吧，快去，去，快去。他得有1.9米，我180吧，我净身高180，但是我感觉他比我高一个头。你说现在都吃什么长的呀？都长这么高。嗯，咱俩在山东不算高吧？你净身高184，对吧？但是他有一个缺点，他不是樟树，就是我觉得不管这个人有多么优秀，他身上没有樟树的影子，我就完全就是，也就是夸他一句啊，都是姐的过客。干嘛呀？怎么又为咱们明天直播造势？咱俩在直播间吵一场？没那必要啊，没有必要。为咱们明天就是直播带货造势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原谅你了，原谅你，原谅你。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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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原谅你了，原谅你了，没事，没事。人嘛，总要为自己这个行为付出的一些代价，好吗？行不行？我把感冒药都吞了。我感冒药都吞了。嗯，那得去洗胃呢。那我全都倒了。你倒了，你倒了就浪费钱。那我就浪费。啊，你浪费。全给你吃。那个不能取消。哎呀，那就是说全塞你肚里。哎呀，要让你长个记性。那我对你放屁。我现在找的可准。那
那你说你错了吗？你现在就严重的反省一下自己吧。我严重的反省我自己。这镜头里反省。我严重的反省我自己。继续。继续。继续让你继续。我严重的反省我自己，以后不点外卖了。还是点外卖的问题。那是怎么什么问题？那我严重的反省我自己，我以后不夸外卖小哥长得帅了。行吧，我原谅你了，你亲我一口吧，我就原谅你了。那还是别原谅。那行，这样取消 ，cancel 取消 ，the plan 取消。行，原谅你，原谅你。一脸老油，真的。要不是你的，要不是你的口水，算了，我不说了。就如果你是男生，你的脸特别油，你用的护肤品里面最好是含一点 A 醇类的东西，控油，控油。You got it。啊，我们下播吧。你准备了，下播吧，早点下播了。明天下午两点，明天下午两点，我当然有自信了，我就是闹闹他。明天下午两点，拜拜拜拜，下播了下播了，拜拜。